我们去告马吴、内定、图利、赖声川，国民党居然回应说，他们在1998年就已经跟赖声川签订合约，这个部分我们提出质疑。如果真的是国民党在1998年就跟赖声川签订合约的话，那么本案国民党已经不打自招，露馅了。所以昨天赖宿主的讲法是说，按照政府采购法第22条的规定，在1998年就已经委请赖声川开始筹划。那我们去遍查1998年所有的文件会的决标公告里面，没有发现任何赖声川跟表演工作坊的标案，所以1998年就开始委托赖声川开始筹划，这个是违反政府采购法的规定。就是简单讲，就是你还没有这个决标，那你怎么委托赖声川？唯一在公共工程委员会所公告的文件会的标案里面，唯一跟赖声川有关的标案，是在这个所谓的这个1999年的12月20号那一天才决标。简单讲，2年前赖声川就已经接受政府文件会的标案的这个委托，这个部分的决标公告我们并没有看到。也就是说，当时我们并没有办法看到说有关文件会啊这个标案的这个委托的相关的这个规划啊，唯一看到的是在1999年的12月20，也就是说在1999年的10月13号向国民党的中常会报告完后，才有所谓的这一个1999年12月20号的这个委托赖声川的一个标案。这个问题的严重性是衍生在于说，你既然这个赖声川都还没有得标，都还没有在法律上正式接受政府的委托，那赖声川就开始对梦想家进行规划，提出他的计划。那这个计划里面会涉及到相关的其他，包括舞台、灯光等等这一些规格的制定。那很明显的，你在没有文件会的内部跟外部的审查机制，你就交由赖声川来定定规格，来决定相关的这个啊2.3亿的招标的这个规范。那这个很明显的是球员兼裁判，那很明显的这个也违反政府采购法公平公开的这个精神。你还没有赖声川还没有得标，就开始提出计划，开出规格，那个就这个就会造成后来衍生的13个标，为什么都是赖声川们跟赖声川有关系的人得标？所以这个是一个很明显的一个结构性的犯罪。赖宿主啊，是越讲破绽越多，那更证明这个案原来就是内定由赖声川来筹划。这是违反政府采购法以及图利泄密等等这些罪责，我们要求检调单位就必须就这个部分来深入追查。我来做一个补充，其实从整个建国百年基金会这个案子我们可以看得很清楚，所有的从总统府到行政院谎话连篇，我来让各位来回忆一下。这个是2010年，大家注意看一下，8月20号，总统马英九、行政院长，他的左边的吴敦义，右边萧副总统啊，排排站。8月20号的记者会啊，总统府他所召开的一个记者会，里面谈了些什么呢？里面谈到了说，总统表示筹备建国百年相关庆祝活动的过程经费缺乏，感谢吴敦义取得部分的经费。另外副总统也表示了说，明年国庆晚会在台中剧场举办精彩100生日派对，并由表演工作坊艺术总监赖声川统筹规划。
这篇写稿的就是谁呢？李嘉飞，这就是马办的。所以我们是看到这一阵子总统府去表示说马英九不知情，然后吴敦义讲说对于梦想家这样的一个剧场，两个晚上烧掉了2亿多，他是很惊讶。他怎么可以感到惊讶？他在8月20号的时候，2010年8月20号的时候，他就去讲到了。总统还表示说，感谢吴院长，感谢吴敦义协助取得部分的经费。连萧副总统都讲说，明年国庆晚会将在台中剧场举办精彩一百生日派对。所以，从总统府到行政院，全部早就已经知情了。然后真的是上天很巧妙的安排，当初发出这一篇新闻稿的就是现在在马办的李嘉飞这一位记者。针对建国100年相关的活动，我们发现啊，有非常多浪费、奢侈，甚至于不应该去做的事情。之前我们有知道梦想家两个晚上烧掉2亿1000万，我们也知道啊，本来要花1亿8000万去盖一个纪念地标。我这里再抓到一个经济部啊，有一个金建特展。这个金建特展呢，它已经举办完毕，它全国有4场，台北、台中、高雄还有花莲。我不知道有多少人去参观，甚至于有多少人知道有这个活动。他已经花掉了1亿2000万，而且呢，他全部的展期分4个地方，只有30天，等于1天要400万。展出的内容全部是马英九在自我吹嘘，这样子的一个活动，悄悄的开始，也悄悄的结束，烧掉了1亿2000万。小猫两三只，他第一场哦是今年的高雄，7月23号到7月29号，哎，你看办的可以办一个特展，一场要花3000万，办到没有人知道。啊、哦，这个真的是。我们那个袋子应该有。所以我想说，我们那个会不会有首长去开幕？可能有，可能有。去找看看，第二场哦，台中是8月20号开幕哈、哦。台中8月20到8月26，那台北啊，我们在台北是9月24号开幕到10月2号。哦，那对，那最后一场花莲，花莲是我刚向报告的，11月5号到11月11号，4场啊，1亿2000万，在没有几乎没有人知道的状况下，可以烧掉1亿2000万去办4场展览。另外呢，还有一场即将举办的。转动台湾，骑自行车是好事情。这个活动一天要骑掉7500万，我们不希望这个活动再度变成马英九的竞选活动之一。另外，建国百年，文建会还有一条3亿7000万要补助民间的艺文团体。正常的年度文建会每一年本来就有编列大概1亿5000万左右在补助民间的艺文团体，但建国百年他特别啊，在拿出3亿7000万，就是补助一般民间你也来一起办所谓建国百年相关活动。我们请文建会拿出补助的细目，他拿不出来，我们还没有看到。但是听说啦，必须要政治正确，甚至于呢要有特殊关系才可能拿到这笔补助。那这样的补助呢，3亿7000万也没有补助标准，也不知道呢花到什么地方去，是不是成为绑桩的费用，这个有很多人提出质疑。另外呢，非常受到大家诟病的这个百年纪念地标，
他原来的公务预算编列是1亿8千万，后来呢，因为他要拆掉阿美族精神象征的宝商亭，受到抗议以后，他另外找地方盖，经费呢就缩小了，1亿8千万呢，听说变为6700万，最后决标是4700万，1亿8也可以盖一个，6700万也可以盖，现在4700好像也可以盖，你不要盖应该也可以吧？盖这个东西呢，不知道要做什么。再提醒大家，今年元旦的所谓百年礼战呢、文建会也花掉1亿5千万，台北市政府对等大概也花掉1亿5千万啊，这笔这个晚会就是大家和平公园那个3亿啊，也烧掉了。整个建国百年相关活动32亿，就是这样不见了。